平平这脆壳，低卡朦胧盒子，这是减脂期也能吃的小甜品哦，没难度超一贼，咔咔香啊！吃不了的燕麦片，倒入无糖酸奶，我会晕，服个软，无糖酸奶加可可粉，我会晕，可可酸奶酱，捡个破盒子，先铺燕麦，给点压力，可可酸奶酱，掐要蹦个迪，不奶奶躺平平，可可酸奶酱，蹦迪不要停，剩余燕麦丢进去，抹平平，黑巧隔水融化。全部淋上去，抹平平，坚果碎噼里啪啦，冷冻4个小时，share吧，嘎嘎香。